那是个潮湿的夜晚，雨水不停地拍打着窗户。这栋老宅子似乎对这样的天气已经习以为常，发出轻微的嘎吱声，就像是一个疲惫的老人发出的叹息。我独自一人待在家里，刚搬来不久，还没完全适应这里的气氛。灯光微弱，影子在墙壁上跳动，让我感到一丝不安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的心情总是很难平静。或许是因为这里的历史过于悠久，每个角落似乎都藏着故事。特别是那个地下室，自我搬来的第一天起，它就一直吸引着我。地下室的门位于厨房角落一个阴暗的角落里，门板显得旧且破损，上面附着一层厚厚的灰尘，仿佛已经多年未曾有人触碰。我无数次经过那扇门，总是感觉到一种无形的压力，像有什么东西在背后紧紧地盯着我。然而每当我想靠近时，内心的恐惧就会将我牢牢拦住。今天晚上，我决定鼓起勇气打开它，手指轻轻拂去门把上的灰尘，冰冷的触感让我微微颤抖。门开的那一瞬间，一股腐败的气味扑面而来，像是某种长久未见阳光的霉烂。阶梯通向一片漆黑的深渊，我打开手机的手电筒，光线微弱地照亮了前方。每一步向下的脚步声在狭窄的空间里回响，显得异常清晰。阶梯是木质的，踩上去发出轻微的嘎吱声，像是诉说着过去的岁月。越往下走，空气越是沉重，呼吸似乎变得困难起来。终于，我到达了地下室的底部。四周的墙壁上布满了霉斑，地面潮湿且坑坑洼洼，像是很久没有人来过。我的光线扫过墙壁，角落里似乎有一个破旧的箱子，盖子微微敞开。箱子的存在瞬间引起了我的注意，它看起来古老且沉重，上面的锁已经锈蚀。我的好奇心无法抑制，于是我走了过去，打开了那个箱子。里面是一堆杂乱的物品，似乎都是旧衣物和书籍。我翻了几页，书本上满是手写的字迹，但都是一些无法辨认的符号和文字。就在我试图解读这些符号的时候，耳边突然传来一阵轻微的脚步声。我猛然回头，光线迅速扫过空无一物的房间，那声音却清晰无比，像是有人站在我身后。我屏住呼吸，努力镇定，但内心的恐惧开始蔓延。过了一会儿，脚步声再次响起，这次更近了。我慢慢地站起来，将手电筒的光线对准声音来源，但什么也没有，只是角落里那箱子周围的阴影似乎变得更加浓厚，仿佛在蠕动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突然没电，地下室瞬间陷入一片漆黑，只有我的呼吸声和心跳声在耳边回荡。恐惧像是一只冰冷的手紧紧抓住了我的胸口，让我几乎无法动弹。我站在原地，不敢发出任何声音，然而那诡异的脚步声却越来越近。接着我感觉到背后有一阵凉意，仿佛有什么东西正轻轻地碰触着我的肩膀。恐惧在这一刻达到顶峰，我猛地转身，拼命朝着楼梯的方向跑去。脚下踩到的阶梯发出剧烈的响声，仿佛要随时崩塌。当我冲上楼梯的最后一步时，身后传来一声沉重的关门声。地下室的门在我眼前猛然关上，我惊慌失措地靠在门上，大口喘着气，试图平复心跳。身后的房间陷入了诡异的寂静，仿佛什么也没有发生过。但我知道，地下室里的东西绝对不仅仅是腐烂的箱子和书籍。我退后几步，深吸一口气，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大脑告诉我，这一切可能是我的幻觉，也许是因为这里过于陈旧，过于阴森。但心底的某个角落却不停地警告我，这里藏着某种我无法理解的力量。后来的几天，我试着避免靠近那扇门，但它的存在如影随形。每当我经过厨房，那股冷意总会重新浮现。有时我甚至觉得门后有什么东西在观察我，那种无形的压迫感越来越强烈。某个深夜，我再次听见了脚步声，这次是从地下室门后传来的，沉重而缓慢。我站在厨房里，盯着那扇门，心跳剧烈的像是要从胸腔里跳出来。我知道我不应该再次打开那扇门，但某种强烈的冲动让我靠近。门后的声音变得更加清晰，那不是人的脚步声，似乎是拖拽着什么沉重物体。我吞了吞口水，伸出手去握住门把手。就在我即将转动门把的那一刻，门内突然传来一阵低沉的敲击声。
那声音就像是来自地狱深处，带着浓浓的压迫感。我的手猛地缩了回来，整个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着。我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竟然考虑再次进入那个诡异的地下室。这时候，敲击声再度响起，并且越来越急促，像是某种无形的东西迫不及待想要出来。我的理智告诉我应该立刻离开，逃离这栋房子，但我的脚却无法动弹，仿佛被某种力量死死地粘在了地面上。就在这种绝望的时刻，门后突然传来一声尖锐的嘶吼，带着一股让人心惊的怒意。我再也无法忍受这种压力，拔腿就跑，冲出了厨房，直到把自己锁在卧室里。整晚，我听着耳边那不断响起的敲击声和低沉的怒吼声，心中的恐惧彻底淹没了我。当天亮后，我终于做出了决定，我必须离开这个该死的地方。第二天，我收拾好了所有东西，决定不再回到这栋诡异的房子。然而，当我准备锁上房门时，目光无意中瞥见了那扇地下室的门。它微微敞开了一条缝，阴影从门缝中蔓延出来，像是一双冰冷的眼睛正在悄悄地注视着我。我飞快地锁上门，离开了那个房子，再也没有回去。直到今天，我仍然无法解释那晚地下室里发生的事情。我不知道箱子里的符号代表什么，也不知道那声音来自何处。但有一件事我十分清楚，那地下室绝不是一个普通的地方。喜欢这则故事的话，记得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每晚间的恐怖小故事哦。